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坦平叔。今天是2025年11月3号，这一期我们继续胡聊胡适、胡指、胡 A， 还有胡一金老师。今天胡指11月开门红，对金融消费者来说也是个美好的一天。11月3号 ，A 股三大指数集体小幅收涨，沪指涨0.55%，深圳成指涨0.19%，创业板指数涨0.29%，并且是涨多跌少，3435家上涨，1629家下跌，涨多跌少。而且那些前期没怎么涨的板块似乎在补涨。我看了一下那个什么上海建工，好像反弹了5、6个点，涨了1毛多啊。但是这个对建工爷叔来说并不能让他心情真正的好起来。但是今天也有隐忧，隐忧是什么？就是沪深两市成交额又缩量了，现在只有2.1万亿。如果掉到2万亿以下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紧张。今天叫缩量反弹，这个量一缩，说明资金就有了分歧，有很多人选择围观，选择落袋为安了。前期强势股，什么算力、人工智能、半导体，似乎在调整。新浪财经报道说，高盛中国股票策略师说，中国股市正迈进增长期。他说，整体而言，高盛认为中国股市正迈进增长期 ，AI 反内卷及出海三大潜在强劲的获利驱动因素，可提振中资企业盈利前景。该行预测 AH 股指数至2027年底期间可实现约30%的潜在回报，受12%的年复合利润增长率和5%至10%的市盈率扩张潜力驱动。今年中资科技股大升，由于 AI 主题表现更强。富斯表示，就是这个高盛中国股票策略师，主因对于预期的判断，靠情绪改善拉动估值上升。这什么意思啊？给我的感觉是信心决定的，因为预期科技股会涨，情绪改善，赌徒的情绪改善了，所以估值就要上升。说目前科技相关板块估值仍具吸引力，明年重点可能更多放在基本面改善，需要更好盈利兑现来支持估值上涨。现在的这些外资、国外机构的这些股票策略师，就像算命的是一样的。我昨天做了个节目贵州黔西市发生一起命案，结果这个人找不到，失踪了。后来请了个道士做法，实际上这个高盛的股票策略师大概跟那个道士水平是差不多的。你看他这一句话里面把什么都说到了，大家各取所需。他既说了这个大家对科技股看好，情绪改善，估值上升，后面又说了需要业绩来支撑。你说这叫这什么？这叫两头堵，总有一头让他说对。明年如果股市暴跌，他就说你看你基本面没改善；暴涨，你看是情绪改善拉动估值上升。总有一部分人会说他说得好，说得对，说得准。我们再看这个，又是新浪证券报道的，说多家中外机构发声看好中国股市。中国股市目前已具备明确的中长期上行逻辑。这个逻辑是什么呢？一方面，他说中国经济呈现稳健复苏，在复杂的国际大环境中展现出强大韧性。另一方面，制度改革构成了中国股市中期上行的制度保障，推动优质资产向上市权益类资产集中，推动中国股市的科技含量大幅提高。最后，美联储降息周期开启，直接推动资金回流，包括中国股市在内新兴市场形成流动性改善带来的估值提升。也就是说，看好中长期上行的胡适，原因就是这3个，一个是经济稳健复苏，第二个是制度改革。我没看出哪有什么制度改革，有根本性改革吗？换了个村长而已，没看出有哪些改革。第3个就是什么？是因为美联储降息拉不出屎，还是要怪地球引力？那这个胡适到底怎么样？最近黄金也是上下震荡，超过了这个每盎司$4000，现在又跌回来了，跌了又涨，涨上又跌，就来回震荡。据说有很多人都爆仓了，还有大学生炒黄金把学费都炒没了，伙食费都炒掉了。那$4000每盎司的黄金和4000点的胡适，说哪个更危险？反过来说，就是哪个更值得投资？经济学家马关远他也有个看法，大家看视频。$4000的黄金跟4000点的中国 A 股谁最危险？这个问题无论对黄金而言，还是对中国 A 股而言，
似乎都不是很尊重。但是按照我的判断，我认为4000点的黄金的危险程度要远远高于4000点的中国 A 股。那黄金现在大家知道，到了4000美元以上以后，其实已经是这一个历史非常，我认为基本在珠穆朗玛峰。当然我们现在看到很多国际机构仍然在唱多，这些机构唱多有一个主要原因，是因为他们自己在做，他们得把这些散户留住，他们得留住大家不让跑，他跑完以后你再跑，这样的话把你们能够套住。那我一直讲黄金很危险，黄金不适合普通人投资，黄金是一个抵御不确定的东西，不是一个投资品，是一个基本的保障。也就是说，万一出现各种各样极端情况的时候，这个东西本身它无法操纵，大家的压箱底的东西是最后的保障。包括主要国家的央行为什么在他们的储备里必须拿点黄金，就是一个保障。万一美元出问题，我得有点保障。但是作为这么一个保障的东西，最后成为一个投资品，其实这个逻辑一直是不通的。那包括大家去看，从08年金融危机到现在为止，几波黄金的牛市以后，黄金市场怎么样？都是暴跌，都是大跌。那比如说09年那一波黄金上涨，最终涨到1900美元以后就暴跌。那暴跌到什么程度？最后差点跌破1000美金，基本腰斩了。那么随后2020年以后的那波行情也出现了一个剧烈的调整。如果说黄金跟我们的 A 股有什么相同之处，两个的这个震荡都非常厉害，都非常吓人。如果大家把黄金的那个 K 线图和中国 A 股的 K 线图，大家如果放在一块儿，有时候你真分不清楚哪个是黄金，哪个是 A 股。现在黄金涨到4000美元左右，如果有人还认为它会涨到什么程度去，基本上意味着很多散户会成为韭菜，会进去。那么现在我们来看4000点的 A 股，它的估值仍然很低，4000点的 A 股仍然处在低位。那这个参照系在什么地方？也从08年那一波开始，08年到现在为止，全球主要国家的股市那基本涨到天上去了。美股纳斯达克6倍，标普3倍，道琼斯2倍，日本股市2倍，全球几乎所有的股市基本都在1倍以上。大家知道中国 A 股的高点是6124点，创下这个高点以后，到今天为止再也没有突破过。那这一次突破4000点以后，居然大家发现中国 A 股从1990年开始上证1991年，那30多年以来，中国上证指数上4000点的历史，居然这才是第3次，多不容易！30多年了，第3次站上了4000点。那么我们从这次4000点去看的话，并不是说所有的股票都涨到高点，这一波上来的大部分都是科技类的，大家认为能够代表中国经济未来经济生产力的那些东西，那人工智能、芯片、有色呀，还有创新药，有相当一部分的股票仍然在历史低点。从整体中国 A 股的估值来看，对全球仍然处在价值洼地。4000美元的黄金危险，还是4000点的 A 股危险？肯定是黄金危险。A 股要有自信，这个涨上4000点以后，那不能有恐高症。那要去分析，要去挖掘那些真正仍然有潜力、有价值的一些东西，带着中国股市往前跑。美国现在已经出现市值超过5万亿美元的上市公司，英伟达5万亿美元相当于36万亿的人民币，36万亿的人民币相当于什么概念？18万，就是中国 A 股前10个公司加起来市值18万亿，英伟达一家多少？36万亿。英伟达一家的市值是中国上市公司前10名总和的2倍，那你说高吗？就是不高，对吗？而且我们在很多领域，我们在比如说人工智能领域、芯片领域等等这些领域，总体从体量来讲仍然比较小，但大家看好这个潜力，所以毫无疑问，那在当前情况下，那4000点的 A 股远远比4000美元的黄金具有投资价值。马光远老师的观点很多我都是非常认可的，就比如说黄金，它就不是普通人投资品，普通人不要去炒黄金，你可以买一点
当做消费品，送给女朋友，送给老婆，送给妈妈，买个金戒指、金项链，这个没毛病，这就是消费。但是你如果拿黄金做投资，怎么说呢？大概率你凭运气赚钱，凭实力把它赔得干干净净。你赚了不是你的本事，那是运气。马官员说得很清楚，黄金涨跌那个逻辑你根本搞不明白，你一定要相信自己。你赚了，有人现在在赚钱，那你是运气。还有人说他在投资纳指，我告诉你，你投纳指赚钱了，不是你的本事，是运气，是美国国运这10几年一直在走上坡路，不是你的本事。是个狗，你给他开个账户，他去纳指一买也会赚钱，这不是你的本事，你不要沾沾自喜。接下来美国股市稍微一震荡，稍微一疲软，你赚的钱要加倍还回去，保不齐倾家荡产都有可能，这就凭实力赔出去。这个不是耸人听闻，你看看哪一次这个股灾不是好多人要跳楼？这很多人搞不清楚，自己赚钱是你是凭运气赚的钱，不是你的实力。就像现在胡适有人进来赚了点钱，那都是运气。所以黄金它不适合普通人去投资，你可以消费。这里面就不说这个黄金怎么投资了，很多普通人根本就不知道怎么投资啊，投资渠道。你要买实物黄金，那就是坑蒙拐骗都在里面，你根本玩不过人家。你要投什么黄金什么期货是吧？纸黄金，总之啊，它就不是个标准的，就适合普通人投资的这么一个品种。何况你还摸不透它后面的逻辑，你人是赚不到认知之外的钱的，你放心，赚到了那都是运气，会赔掉的。那胡适我就不太认同马官员的这个观点了。他认为胡适还是值得投资的，他举了好多例子，什么美国的、日本的。但凡把胡适跟海外的资本市场相提并论的时候，他的这个结论90%会错，因为他们假设胡适和海外的资本市场是一样的，他这个假设前提就错了。天天看我节目的人应该懂这个。表面上看上去胡适和纳斯达克和道琼斯好像差不多是吧？都是买卖，一个是透明的资本市场。你的一举一动，人家都了如指掌，而且非常透明。在胡适如鱼得水的大老板贾会计，到了纳斯达克是吧？到了美股，那也得是龙啊，都盘着，是虎的卧着，老老实实的。你看他在胡适怎么样？那叫风生水起，如鱼得水。大家忘了乐视网了吗？曾经创业板的一哥，现在退市了。就这样的人，到了美国资本市场，给他发个入场券，让你进来玩，你也得老老实实的。人家打开大门欢迎他来玩。贾老板敢做小动作吗？为什么呢？所以这两个市场你怎么能相提并论？你把这两个市场做比较的时候，你就已经你这个假设基础就错了。何况啊，你看，我看今天又有报道，北京青年报还有上官新闻，反正很多媒体报道，这个原副村长开除村级是吧？双开副村长犯错误的比比皆是。你说这个村啊还有什么前途，还有多好？这副村长丧失理想信念，背弃初心使命，对抗组织审查，靠监管吃监管，将公权力异化为谋取个人私利的工具，大搞权钱交易，利用职务便利为他人在公司上市、融资等方面牟利，并非法收受巨额财物。这是副村长。还有村长，那个易村长前面还有啊，要知道他们是监管，这监管这是裁判犯错误，你说你那能好得了吗？这美的的资本市场，在美国也有证监会，他的主席逮过几个，日本的抓过几个，韩国的哪怕就是越南、印度抓过几个，你这个村里面抓了多少了？就每天都是这样的新闻。有多少上市公司是在财务造假？有多少上市公司是欺诈上市？远的不说，就说这个现在最火的人工智能算力。你看看海南的一家上市公司，直接40亿的这个算力大单与杭州某公司签了，说没就没了，没这回事。还有哪家上市公司啊？收购什么算力股份是吧？算力公司要收购，自己的董事会都没通过，自己的股东大会也没开，就在市场上开始炒开了。高盛说拼多多是咱们的高科技公司，跟美国的那个什么科技七子，跟英伟达、跟特斯拉可以相提并论。你说他这到底是黑大国还是在夸大国？有很多人他搞不懂什么叫交易机会，交易机会就是赌博机会。我赌大小，我总有一把赌对，我能赚钱，这叫交易机会。胡适有交易机会，胡适哪怕就是在2300点，哪怕它跌到2000点以下，它还有交易机会，它总有涨停的。它再烂，它每个交易日不可能全是下跌，它哪个交易日它总还有涨停的，叫交易机会，你去交易。
但是你要说到投资，这胡适也不是个好的投资项目，就至少目前他这些毛病、这些根本原因都没解决。你把这个当做一个投资，那是对自己不负责任。凭运气赚来的钱，一定会在这里面给他赔干净，凭实力赔掉。但是咱们也不能否认胡适有交易机会，保不齐瞎猫还能碰到个死耗子。所以说，从投资角度来说，这个胡适不是个好的投资项目，也不是个好的投资这个品种，也不是个好的投资方式啊。至少目前不是一个好的投资啊。你看，这个又是澎湃新闻报道，石药集团执行董事被证监会处罚500万，为啥呢？10月3号早间，石药集团发布公告称，公司获执行董事潘卫东告知，其近日收到中国证监会出具的行政处罚决定书。证监会经调查认为，潘卫东在石药创新制药股份有限公司，就是300765拟进行重组交易公开前知悉内幕信息，却利用公司全资附属公司石药集团恩必普药业有限公司的证券账户，于2023年12月8日至2023年12月20日累计买入石药创新274万股，累计买入金额9998.88万元，就将近1个亿呗，构成内幕交易。证监会责令潘卫东依法处理非法持有的证券，并处罚款500万元。你看看，买了1个亿，罚他500万，你这不知道是奖励还是惩罚，这叫罚酒3杯。他这是知法犯法，他这不是说我不知道，我是无意中的。他这是上市公司董事，董事在你被股东大会选举之前，你任这公司的董事的时候，你要给交易所要签那非常多的文件，都是承诺发誓，一不会让亲属炒本公司的股票，自己要承诺有没有这公司股票，如果有你不准交易，不准买卖。我跟你说，那签好多文件，你知道吧，都要自己签的。你不能说你签了这个文件，你现在违反，这就叫知法犯法。这知法犯法就你看1个亿才罚到500万，不知道他1个亿赚了多少钱，翻一倍就赚1个亿，他就10%也赚1000万呢，50%赚5000万，你就罚到500万，这不就相当于奖励他吗？你自己明明签了那些承诺，这些承诺签完之后是要寄到这个交易所的。专家也不说一说，这种行为如果在美国证券市场会是什么样的惩罚？这一套这个假会计是最擅长，那假会计怎么不敢在美国玩这一套？还是你这个市场有问题啊？橘生于淮南则为橘，是吧？生于淮北则为枳，没有办法。所以说你看似一样的玩法，一样的规则，这都是买卖发行，但是你看西方在国外的资本市场是那种表现，但是到了你这儿就变成这样。你分析，你把两个放一起，说人家涨你也得涨，这个逻辑不对。这就相当于橘子和枳，那你说橘子甜，那枳就必须得甜，那不是，它两个就不是一个味儿了。你说今年橘子长得大，那枳长得也大，不一定。现在确实 AI 科技股，不光是在咱这儿，在美西方其他市场好像都非常火啊。英伟达已经是5万亿美元，刚才马光远教授也说了。但是现在你只要看看海外这外媒很多文章，当然也不能说很多文章现在开始警惕科技股泡沫、AI 泡沫，都在担心这个 AI 泡沫什么时候要破灭，会不会像本世纪初互联网泡沫破灭那样。确实这样的声音越来越多。那如果你在这些市场里面，那你就要警惕，保不齐什么时候预言就会变成现实，预言的自我实现。在这个科技股泡沫这一块，预言自我实现恐怕非常有可能，尤其在资本市场，大家都成了惊弓之鸟嘛。最近我看了一下胡锡进老师，这个胡锡进老师现在显然是越来越有点飘了，他评论的都是跟美帝的关系，还有跟斯里兰卡，还有跟什么，总之都是外交方面的。那这个话题因为咱们不能聊，这胡锡进老师他有特权，他聊没问题，那咱们要聊犯忌节目容易播不了。这胡锡进老师他是国内这么多事情，他选择不聊，聊宏大的，这个也很有意思。因为胡锡进老师他骂这个什么高市早苗，他嘲讽一下特朗普，再骂一骂这个斯里兰卡的那些的各个党派的，没人敢说他啥，特朗普也不能骂他，不能回嘴，高市早苗也看不见。但是他要评论国内的，我估计国内的方方面面，比如说评论哪个地方政府，那人家估计有人给他打电话说胡主编能不能帮他删掉，这是不客气的，或者给他的老单位，给他单位打电话，那单位的老干部处恐怕又把胡锡进老师叫去谈一谈，
所以胡锡进老师很长时间已经不聊国内的这些热点、这新闻，聊得少。大家可以自己把他的微博打开看看，基本上很少聊国内的，聊的都是国际形势、外交，而这些咱们普通人是不能聊的。好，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如果喜欢我的节目，欢迎订阅、转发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，谢谢大家。